过去10年，商业世界发生了一件很有意思的变化。过去我们买的是产品，现在我们买的是订阅。看视频要订阅，听音乐要订阅，用软件要订阅，甚至连汽车、剃须刀、咖啡、牙刷都开始变成订阅制。Adobe 不再卖软件，而是卖 Creative Cloud 的月费。Microsoft 不再卖 Office， 而是卖 Office 365。Apple 推出 iCloud、Apple Music、Apple TV Plus、Netflix、Spotify、YouTube Premium 全都在做订阅。问题是，为什么几乎所有公司都在拼命推订阅制？难道只是因为订阅更赚钱吗？很多人以为订阅制只是一个收费方式，但如果你把这件事情看深一点，就会发现订阅制背后其实是一场商业模式的巨大转变。企业不再只是卖产品，而是试图把用户变成一种长期关系。传统商业一次性交易。在传统商业世界里，大多数交易其实都非常简单，企业生产产品，用户掏钱购买，交易完成，关系结束。你买一台电视，买一双鞋，买一台电脑，公司在那一刻获得收入，而用户完成消费，听起来很合理。但这种模式有一个问题，收入是不稳定的，企业必须不断去获取新用户，每一年都要重新开始一轮销售。所以很多传统企业最大的焦虑其实不是产品，而是增长。只要市场稍微进入饱和，销量就会立刻停滞。这也是为什么很多消费品牌总是在拼命推出新款、新型号、新系列，不是因为旧产品不能卖，而是企业必须不断创造新的购买理由。订阅制的核心，稳定现金流。订阅制改变了这一切。举一个最简单的对比，传统软件公司一套软件可能卖1000元，用户买一次，公司只赚一次。但如果这套软件变成每月100元的订阅，只要用户持续使用，1年就是1200元，3年就是3600元。同样一个用户在订阅模式下产生的收入，可能是一次性销售的好几倍。所以在订阅模式下，公司不再只卖一次产品，而是获得一种持续收入。用户每个月付费，企业每个月赚钱，看起来只是一个收费方式的变化，但在商业世界里，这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，因为它把收入变成了稳定现金流。稳定现金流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企业未来的收入是可以被预测的，而资本市场最喜欢的就是可预测的收入。所以很多软件公司在转向订阅制之后，估值反而大幅上涨。最经典的例子就是 Adobe。 过去 Adobe 的软件是一次性购买，比如 Photoshop， 用户买一次可以用很多年。但从2013年开始， Adobe 彻底转向订阅制，推出 Creative Cloud。 当时很多用户非常愤怒，因为软件不能买断了。但资本市场却非常兴奋，在接下来的10年里， Adobe 的市值上涨了好几倍。原因很简单，订阅制让它的收入变得非常稳定。订阅经济为什么在互联网时代爆发？如果再往历史上看，订阅其实并不是一个新概念。几十年前，人们就已经在订阅很多东西，比如报纸，比如杂志，比如有线电视。但这些订阅大多数都发生在内容行业。真正让订阅模式大规模爆发的是互联网。互联网让企业可以持续连接用户，软件可以在线更新，数据可以实时同步，账户系统可以持续收费。在这种基础设施之上，订阅制才真正变成一种主流商业模式。尤其是在 SaaS 软件行业， SaaS 的意思是 Software as a Service， 软件及服务。在这个模式里，企业不再卖软件本身，而是持续提供软件服务，用户按月或者按年付费。企业持续提供更新、存储、计算和支持。像 Salesforce、Zoom、Slack、Notion 这些公司几乎全部都是订阅模式。因为在互联网时代，软件不再只是一个产品，它更像是一种持续运行的服务。Apple 的另一条路线，服务收入。其实 Apple 也在做同一件事情。Apple 的服务业务在近几年已经达到数百亿美元规模，并成为公司增长最快的板块之一。过去的 Apple 主要收入来自硬件， iPhone、Mac、iPad， 但硬件有一个问题，用户不会每年都换手机，所以 Apple 也开始大规模发展订阅服务， iCloud、Apple Music、Apple TV+、Apple Arcade， 这些服务加起来被 Apple 称为 Services 服务业务。为什么 Apple 要这么做？因为服务收入比硬件收入更稳定。硬件是一次性收入，服务是长期现金流。特斯拉汽车也开始订阅，订阅制甚至已经进入汽车行业。
比如 Tesla， 很多人不知道的是 Tesla 有一项订阅服务叫做 FSD， 也就是完全自动驾驶。用户可以选择一次性购买，也可以按月订阅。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汽车公司不再只是卖车，而是在车卖出去之后继续赚钱。未来的汽车可能不再只是交通工具，而更像是一台不断升级的软件设备，很多功能都可能变成订阅制，自动驾驶、娱乐系统，甚至座椅加热。6. 订阅陷阱，被锁住的用户。当然，订阅制并不只是一个对用户友好的模式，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人开始感觉自己像是在给互联网交房租。订阅制还有另外一面，那就是锁定用户。当一个人开始订阅多个服务之后，他的生活就会逐渐被这些服务绑定。你可能同时订阅了视频平台、音乐平台、云存储、软件工具、会员服务。一开始每个服务看起来都不贵，9块钱、15块钱、20块钱。但当这些订阅慢慢叠加之后，每个月的支出可能已经变成几百块。更重要的是，你很难离开这些服务，因为一旦取消订阅，你的数据、你的习惯、你的生态可能都会一起消失。所以从企业角度来看，订阅制不仅仅是一种收费方式，它更像是一种用户绑定机制。7. 更深层变化，产品正在变成服务。如果再往深一点看，你会发现订阅制其实反映了一种更大的趋势，那就是产品正在变成服务。过去公司卖的是一个完成品，现在公司卖的是一个持续更新的系统。软件是这样，汽车开始变成这样，甚至很多消费产品也在慢慢变成这样。比如咖啡品牌，比如健身会员，比如内容平台。产品不再是一次性交易，而是一种长期关系。8. 资本市场为什么极度偏爱订阅公司？订阅模式不仅改变了企业的收入方式，在资本市场眼里，很多订阅型公司其实更像是一台可以不断产生现金流的印钞机模型。它还改变了资本市场看待公司的方式。在传统商业中，一家公司今年赚多少钱往往很难预测，因为收入取决于销量，销量取决于市场，市场取决于很多不确定因素。但在订阅模式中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指标，叫做 MRR Monthly Recurring Revenue， 也就是每月经常性收入。如果一家企业有10万用户，每人每月付10美元，那它的 MRR 就是100万美元。只要用户不流失，这个收入每个月都会存在。如果用户持续增长，这个数字就会不断扩大。所以在 SaaS 行业里，投资人非常看重3个指标：用户增长率、续费率以及流失率。因为这3个指标几乎可以预测企业未来几年的收入。这也是为什么很多订阅型公司在还没有赚很多利润的时候，估值就已经非常高，因为资本市场看到的是未来几十年的现金流。订阅制的商业暗线。所以当越来越多公司开始推订阅制的时候，在订阅时代真正被出售的已经不只是产品，而是你的长期注意力以及你的长期钱包。企业不再只想完成一次交易，他们真正想要的是3样东西：稳定现金流、长期用户关系以及被锁定的生态系统。在未来的商业世界里，最重要的资产可能不再是产品，而是订阅关系。因为订阅代表的从来不是一次购买，而是一段持续不断的商业连接。最后也想问你一个问题，你现在手机里大概订阅了多少个服务？有没有哪一个订阅是已经忘了却还在自动扣费的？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。如果你对这种商业逻辑、科技趋势和平台战争感兴趣，欢迎订阅这个频道。在这个频道，我们会持续拆解科技公司、平台经济以及商业世界背后的隐藏逻辑。我们下一期见。